这段时间，动物园里的一家超市损失惨重。打开门的那一刻，眼前的景象让员工大吃一惊，食物被扔得满地都是，特别是肉类食品，大部分都被咬开了，有些还只吃了一半，其他东西一点都没丢失，唯独吃的被洗劫一空。看来这个小偷并非冲着钱财而来，似乎另有隐情呢。查看了当晚的监控录像，结果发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，竟然是动物园里面的流浪猫大白。提起大白，可谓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，没人知道这只猫是怎么来到动物园的。但自从它来到这里之后，便在动物园称霸一方。喵星人光明正大的去偷吃刺猬的口粮，胆小的刺猬们被吓得缩在角落瑟瑟发抖。即使小家伙偷吃被饲养员发现，也面不改色，利用卖萌成功逃脱，公然挑衅凶悍的大白鹅。但喵星人显然是小瞧了大鹅的战斗力，对峙了几秒钟，就被大鹅啄得落荒而逃。惹不起，但我躲得起。有时吃不到动物饲料，喵星人就会把目标转移到游客身上，尤其是那些单纯懵懂的小朋友，看见猫咪那可怜兮兮的眼神，都会把食物乖乖奉上。殊不知那只是喵星人的苦肉计。面对眼前确凿的证据，小家伙却丝毫没有羞愧之心，反倒继续吃了起来。为什么这只喵星人对食物如此感兴趣呢？原来大白刚到动物园时，身材远没有现在圆润，那时的他特别瘦，是能看到骨头的那种瘦。而对于饥肠辘辘的喵星人来说，动物园简直就是天堂。随后大白便开始了他的偷吃之路。在了解了大白心酸的过去后，动物园决定收留他。现在大白成了超市的正式员工，即将开启打工生涯了。大白真的是只招财猫，因为他的到来，动物园的客流量似乎也增多了呢。喵星人现在每天都有小姐姐喂食，再也不用担心饿肚子了。喵喵喵，还是自己赚钱换来的食物吃着香呀。